大家好，欢迎观看张小妹美食，我是张小妹。今天给大家分享金桔雪梨银耳汤。金桔雪梨银耳汤的主要功效可以润肺、养肺、清肺，还可以止咳化痰。下面请大家看一下我的具体做法。我们先把准备好的金桔清洗干净，金桔放入盆中，倒入适量的食盐，加入适量的清水。搓洗一下金桔，洗掉金桔表面的一层蜡。搓洗后，把金桔放在水中浸泡5分钟左右。清洗干净的雪梨切成片备用，可以不用去皮，这样效果更好。提前泡发好的银耳切碎，红枣切开，可以不用去核。清洗好的金桔切成2半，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加入准备好的食材：金桔、红枣、银耳、雪梨，盖上盖子，大火烧开。现在水已经开了，转小火，再煮半个小时就可以了。小火煮半个小时之后就可以关火了。需要的朋友们可以在这个时候加入适量的冰糖，这样口感会更佳。今天在这里我就不放入冰糖了，家里的宝宝还小，不适合吃糖。需要的朋友们可以自行加入。煮好的金桔雪梨汤盛出，放温后即可食用。金桔雪梨银耳汤煮好了，生津止渴、润肺祛痰，在家可以经常做给孩子和老人吃。喜欢的朋友们可以试一下。